我真的希望我们就这样一直走下去。那不是妈的项链吗？为什么会在阿姨身上？荣若阳，那肯定是我爸送的。他难道都没有事先告诉你们吗？就是因为没有，所以我才不能接受啊。岳先生，您的白血球指数过高，最好立即住院进行检查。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每周一到周五晚间8点，白花油苏醒凝露，让爱飞扬，在中视。